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骨科大夫罗医生。那在放假之后呢，台股回跌了174点啊，成交量不到4000亿啊。但是之前跟大家讲止稳的3个条件呢，都已经逐渐成型啊。所以台股5月份呢，我认为再破19000的几率是很低啊，不是破2万几率是很低啊。那甚至2万附近呢，都会看到明确的支撑。为什么这样说？我们等一下节目中跟大家讲。那另外营建类股又在创历史新高了。我一直跟大家讲资金才开始进来这个活水都跑到这个里面来之后呢，没有这么快就跑掉所以呢，你在5月甚至6月，你特别要注意非电族群的操作这操作这个提醒大家好几天了这个放假刚回来，舌头有些打结，所以在整个指数上的操作现在不是重点，反而你要着重在选股的部分。好，那接下来我们影片跟大家说明今天指数这个微幅的回跌，但是我认为还好你看，在4月24号这一天直接跳高往上呢，收复了大跌1000点这一天的起涨区，这个位置大概是19900点到2万点的这个位置。而台积电呢，台积电已经破了这个4月24号大涨的位置，已经回到大跌1000点那一天的这个起跌区了所以很明显呢，这个阶段电子股是比大盘还要弱的。你看台积电的这个走势过去来说基本上是跟大盘一样的。那现在大盘竟然表现的比台积电还在强，表示什么？表示有其他的族群撑起整个台股指数那什么族群呢？撑起台股指数，其中之一当然就是营建类股指数之前跟大家说有没有？营建类股在4月之前占在台股的比重差不多是2%以下，可是现在呢，占台股的资金比重平均大概都4%到5%，高一点可能还6、7%。今天营建类股占台股权重呢4.5%，而电子只占多少的这个成交比重？电子只占55%，所以呢，整体台股的量能没有增加，大概维持4000亿左右，那一定是资金板块一个挪移电子的资金降低了，那当然营建的资金就增加了。你不要觉得4.5%没什么，它本来是才2%，2%变4.5%，这个已经是增加1倍的这种量能了。所以水一进来，自然池子就满出来了。而营建类股指数呢，跟大家说创历史新高之后，这行情不会这么快就结束。那行情什么时候结束呢？第一种状况，带量大涨，非常热，也许哪一天或许有可能你会看到。营建类股指数占大盘比重8%到10%，这个就要非常小心了。就好像以前的钢铁类股有没有？钢铁类股在2021年大多头那个往上涨的时代呢，那也曾经有来过一天成交量能占台股快要接近10%的这种水准。所以25类营建类股呢，今天又在大涨3%，已经是非常高的这个位置但是你会发现呢，很多营建类股都已经在右上角，你可能买不下去，对不对？买不下去怎么办呢？就要收看我节目我这个都是老早就提醒大家4月24号跟大家分享的远雄远雄这种重量级的股票，股本这么大，那个时候还在64块、65块的地方，结果远雄今天涨停板，直接是跳高往上涨停所以准时收看我节目的朋友我有时候都跟你讲，在低档的这个位阶都在低档这个起涨区那我会员手中另外一档营建类股呢，也是获利2成的，但是这个就是股本比较小这当然是会员的权益那今天又进场一档营建类股，我都是挑在那个风暴比真的是比较漂亮的位置，因为毕竟已经涨这么多营建类股在右上角，你随便去这个追高的话。当然就要小心呢，有这种下杀的风险。那当然个股位阶不一样，所以选股的功力跟怎么判断筹码，我觉得这个相对来的重要所以我们母亲节的专案1年1次的感恩这个母亲伟大的这个母亲妈妈节的这个专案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打0800668568的这个电话5月的这个电子比重会稍微降低一些，那甚至。其他一些非电族群，我觉得也是大家可以值得注意。那电子股布局什么样的一个行情？布局5、6月以后的行情，像上个礼拜跟大家提到的 IP 类股有没有？创意、世芯也没有再破低了。电子类股
你现在要找右下角的，好，往右下角去找不再破低的。那往右上角的，像银建呐，好像甚至一些其他的族群呢，你要懂得拉回的时候去买进，好。那记得锁定我们每天节目哈，可以下面按赞、好订阅跟开启小铃铛。还没有加入 LINE 粉丝团的，欢迎扫码加入啊！哈，扫描这个 QR code， 你有个股问题，欢迎在上面呢哈，这个直接询问哈，做个洽询好。所以银建我认为是在这个月份的主轴之一了哈，因为毕竟非电的族群很多，好，那电子股我认为现在慢慢低阶，因为美超微的这个财报已经结束了哈。美超微财报公布之后呢，哈，这个真的是放大镜检视哈，容不下一粒沙，所以回到接近前低700块左右的这个位置，好，但是我认为下一棒就是辉达了，辉达是5月中的事情了，也就是说这2个礼拜呢，资金在 AI 上的这个程度会稍微降低一些，而5月份的 FED 会议啊，还好没有讲得很偏鹰啊，基本上是一个好这个叫什么哈？鹰皮鸽骨哈，就是鹰中带鸽这样子一个讲法。那之前那个通膨鬼故事啊，接二连三啊，的 GDP 好又1.6%啊，然后呢核心 PCE 3.7%。好，那鲍威尔哈，他之前的这个讲法是说呢哈，记者会他的这个言论他是说啊，失业率啊，他那个年代啊，失业率是达到10%的这么恐怖的数据。而通膨在他那个年代是很高，这个才叫做停滞型通膨。那言下之意就是呢，现在这种通膨啊，可能3%，然后失业率呢也非常低，这个根本是小 case 啊。所以基本上今年呢，啊要升息的几率是微乎其微。那这个就让市场呢吃了定心丸啊，也放了心了。那后续呢，油价今天也跌破80块的关卡。重点是呢，今天在12月份的。降息几率呢仍然是高达80%，所以今年仍然是非常有机会去做个降息，可能会在9月啊，或者是11、12月大选前哈，或者大选后了哈。所以呢，现在电子股你分批去低接，我认为呢不用太急，等拉回慢慢买都可以。反而你资金要更有效率的话，你找一些在这个银建类股的部分啊，银建类股部分，我们看呢在。10年债的部分有没有4.7%没有再过新高了？好，4.7%就在这个位置，好，就卡在这个地方。今年年初跟这个地方的 CPI 呢事实上没有太多的这个反应了这个地方最多3.3、3.2啊，那这个地方呢3.5啊，你觉得有差很多吗？没有差很多啊，都是怎样？都是心理因素作祟啊。所以股市呢是整个心里面会影响到市场情绪很好玩的一个地方啊。我最近也在开始研究一些这个其他非投资之外的这个领域啊。那美元的话呢，美元也开始跌破106这个位阶所以美元如果进一步再跌破105.5的话，对于亚币的压力会减轻。那总算日元也开始进行反弹好，所以呢在这个上个礼拜跟大家讲的台股几个止稳条件呢电子全指股不再破低，有了，好，台积电啦、联发科还要观察了，好，那它起码台积电、鸿海、广达都没有再破低了，好，那主要看台币不要再续贬。那轻原油呢，轻原油就在今天呢，我这个图没有更新到好，更新到轻原油的话呢，已经跌破了80块的这个关卡，就在今天早盘的这个时间点。那轻原油跟大家说呢。领先这个通膨大概半个月左右的时间，所以未来你持续注意一下，轻原油假设82到84块这个位阶没有再站上的话呢，好，那对于整个通膨压力确实会减轻不少，所以大家反而可以期待一下后续的 CPI 假设再降的话，那对于全球股市呢是一个正面的讯息。那再来新低量3500亿到4000亿，1到2周，这个也逐渐在实现当中所以台股目前呢，不要说19000了，认为甚至2万这个地方呢，稍微跌破整理一下，都是一个中长线的买点浮现。好，那大家在操作上5、6月的部分，非电的族群你可以去稍微这个注意一下。那另外一个重要的要注意关注到指标就是 ETF ETF 009、39、940这些重量级股票呢，即将要在5月进行换股操作，因为
6到7月啊，是关乎这些 ETF 能不能够顺利领到息一个非常重要的，要实际买了这些股票，它有配到息，啊，你将来才能够配出这么多股息嘛，不然老是拿这个就是那个叫什么准备金啊，去发配息给人家，这个看起来也是不太对，对不对啊？所以呢，投信最近1个月买超比较多的股票哈，像这个联咏啊、力成，这个都是优质的高殖利率股。像宝瑞啊、世界今天说要去新加坡设厂有没有？那也是强涨啊。有像这个银建的国产也是啊，美食啊、旺系联茂，还有像这个群益证的部分，今天早上东升也跟这个朋友讲了，观众朋友说这个证券类股啊，你同样是可以注意的。尤其如果殖利率是不错的证券这类股，你同样是可以注意，因为这些都会成为投信买进的一个标的哈。它的一个主要的持股呢，大概都会是前250大、前300大的股票。那你从中去筛一下呢，如果股息殖利率有达到4%以上的，其实你简单筛一下，真的剩不多了。好，那长荣航呢，也可能是其中的标的啊。所以现在也有人认为呢，长荣航会是00940换股的一个标的。那包括8大公股行库也进场买机票了哦，那在波段的主力做一个进场，而投信这2周呢也在进场做一个卡位哈，它的关键 K 就在这里哈，32到33块的地方。那一旦突破之后呢，这个关键 K 你看这个是整理多久啊？前面这一段就先不看了，这个整理了大概快半年左右的关键 K 带量突破之后呢，这一根红棒几乎是完全没有被回撤的，有时候我们会认为，回撤颈线或者是稍微测试一下，它是完全测都不测，直接就往上了，所以现在支撑呢，甚至34块到35块都是一个强力支撑了。那未来投信的买盘会不会再进驻呢？我觉得还有机会因为即使以这个价位看起来，它的殖利率都算不错，而航空类股呢，未来这客运的比重也已经恢复到2019年以前的水准已经恢复到90%了。接下来又是整个旅游的旺季那这个有人会说呢，这个两岸到底会不会直航这个股市总是往大家越想象不到的方向去做一个发展那现在还在期待当中因为平潭跟福建这个准备要开了准备做一些事前准备工作。那后续520之后到底会不会有这样子一个陆客来台的期待呢？不得而知。可是呢，股市你总是要去往越不可能，他觉得不可能实现的方向，大家的既定印象是认为执政党跟这个大陆关系可能不是那么好了但是我们在做股票都是向前看的这不要有太多的意识形态不要有太多的这个杂质干扰那在货运的部分呢，也是亚太地区的货运已经恢复到疫情之前的快要90%。那在北美地区稍微的下滑，但是呢 ，AI 新兴的这个应用科技以及电商的物流是在做一个增温所以长荣航空的部分呢，客运以及货运的部分都开始恢复到疫情之前的水准。那大家可以去注意一下呢，00940或939哪一些股票呢？有可能是它换股的标的帮大家这个筛选出来呢。你要去找这种就是殖利率相对高。而且市值相对是比较大的，你不要找那个市值很小的。那像我帮会员卡位的股票呢，就是市场可能没有人注意到，市值可能相对不是那么的大，但是呢，我觉得这种股票后续都会比较有爆发力。为什么？因为等到市场注意到之后，它的成交量呢就会比较大了。所以营建类股呢，我也今天又帮会员去做个卡位。像4月14号才分享的远雄有没有？波段已经来到17%的涨幅了，那个时候讲的时间点呢，还在64块、65块那银建其实这个最近真的是全面喷出那这个时间点进场，我觉得要格外的小心注意。但是呢，我都会先帮会员呢筛选过一轮，而且呢是相对的风险有限，那报酬呢就有机会往上看那不管是2月的绩效62%， 3月33%或者是4月份。盘是大震荡仍然是帮会员呢有36%的这样累加的绩效那如果觉得这样子一个方式还不错的话呢，欢迎参加母亲节的专案我们会员手上的这个营建类股
好，也都获利21%了，好，这获利在奔驰当中啊。那你如果真的很喜欢做电子股的话呢，电子股我觉得拉回去做一个低阶了，哦，那我会认为你要操作灵活一点的话呢，哈，电子股回档慢慢减，但是5、6月，好，电子股认为你绝对要配置一些在非电的部分，因为呢，市场资金持续在3500亿到4000亿，好，市场资金就这么大，好，那如果只要电子的资金呢稍微往非电去走的话，那非电的这个族群就很容易水就满出来了，好，所以呢，电子股部分啊，那跟大家说的这个 IP 类股啊，当然是其中之一。IP 你看世芯呢底部开始在做一个震荡打底，它现在的本益比大概回到40倍左右，辉达的本益比你去算一下是几倍？好，那跟世芯比较起来，其实现在已经回到一个不是那么贵的位置。好，那世芯之前因为亚马逊的这个 ASIC 可能下一季晶片不会再采用了，但是呢，它又吃到像是有可能 Meta 啦或者是微软的单啊，好，所以它仍然还是股王AI 的这个趋势仍然是持续。那世芯的话呢，我认为再拉回，你可以去尝试做一个中长线的布局。那包括3443的创意也是啊，好，那创意底部成型之后呢，这边没有再破低哈，那这边呢，如果再打出一个头肩底，好，再打出一个右肩的形态呢，这边又是一个不错的买点。右肩之后呢，就会怎样形成头肩底？头肩底之后再突破，行情又来了哈。所以技术分析、形态学，你要先去预判一下后面的形态可能会长怎样，而不是这个见涨说涨见跌说跌。前面图怎样，你就说这个跌破怎么样，然后支撑压力不是这样看的你要就是看了很久的图像我都是自己手工画图。画久之后，你就有这样的盘感形成，那你知道说后面的这个走势可能比较会长得怎么样的。好，所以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参加我们母亲节专案，会员手中的营建类股这已经获利超过20%了，获利奔驰当中。那今天又进场一档营建类股，那我认为呢，非电的股票呢，现在大概可以占持股的一半。那电子股呢，回档慢慢减都还有机会那520之前，市场资金持续在台股的风暴，我认为已经解除了，19000这样子1000点下杀之后呢，换了一波主流。好，1000点下杀之后，你不要寄望呢套住的股票会马上 V 型反转解套。好，除了台积电台积电勉强回到800，但是呢这2天又掉下来，最强的台积电都没有办法马上过高。那我觉得先不要寄望其他的股票会马上过高，你先把资金转换到一部分非电，做比较有弹性的灵活的操作。好，那资金可以更快的回本。那电子股呢要布局6月以后我觉得还有机会。好，那欢迎这个直接打电话跟我们联络0800668568的电话。好，那也欢迎加入我的 LINE 粉丝团可以扫码加入。那你有个股问题想要询问的话呢，欢迎传讯息留言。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边告一段落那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明天见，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